大家好啊，又来到我们中医考考你的这个栏目啊。我们最近呢甲流比较多，所以呢甲流的治疗呢，我们其实在文章里面也聊过了。那给大家聊一聊咳嗽吧，因为甲流呢有的时候高烧大家着急啊，可能未必来得及用我们的方法去处理。但是甲流啊，或者是普通的感冒以后呢，容易遗留咳嗽的问题，我们来聊一聊感冒以后的咳嗽怎么样去治疗，有一些常规的一些常见的一些治疗的一些方法或者方案。咳嗽主要是看就是感冒之后的咳嗽，因为大多都会出现，有可能是余热未尽，或者说是血气还没有完全排出体外，导致的。那咳嗽一般要看它的颜色来分辨。咳嗽怎么看颜色？不，咳痰是看大方向的它的黄色跟白色，来分它的寒热。那我们应该要先分一分它有没有痰，有痰才分颜色嘛，对吧？你肯定先分有没有痰，对不对？那如果是没有痰，那有可能是干咳为主，就是燥邪啊，或者是热邪伤阴啊，因为高热伤阴了啊，可能会干咳。那如果是黄痰的话，就是以热为主，那热为主就是清热方向来去处理这个咳嗽，那如果是白痰或者是清晰这种白痰的话，就是以继续的祛风寒为主。干咳有哪些常见的症型或者是处方？干咳的话呢，最常见是一方面是燥邪，我刚才讲燥邪的话，我们最常见的就是桑杏汤，桑杏汤。那如果是日常的话，就是以用那个中成药，用那个叫什么来？枇杷膏之类的不就行了？还有食疗的什么川贝炖雪梨之类的都是可以的呀，或者是盐蒸橙子啊。最近有些人比较流行吃那个烤橙子、烤橘子，也有人这样吃的，也是润肺为主。也可以看它的别的症状。伴随症状如果是以流鼻涕、清晰这鼻涕的，然后它是怕冷的，就是一般是风寒类的那种，干咳，可以就是生姜这类的生姜水这样去解表。对，但是我估计这一次甲流后面的这种很少见，就甲流后面还有风寒的很少见，因为基本上都化热了。因为这一次的甲流呢，化热化湿比较厉害，对，所以呢干咳有，但是呢在这一次甲流之后呢不太多见。干咳的话呢，除了你们刚才说的这个桑杏汤之外呢，还有一种干咳是那种阴虚的干咳，就它内热伤阴以后啊，导致口干，然后呢又没有什么舌苔，又喉咙痛。那这种的话呢，就是我们之前讲过的血脉拮抗汤，中成药的就是血脉干结颗粒啊，这个呢也比较常见啊。但如果到特别严重的话，就要用到清燥救肺汤，那个是比较严重的这个阶段了啊。这个是干咳的。那黄痰呢？黄痰的话就是麻杏石甘汤为主，最常见的就是麻杏石甘汤。如果咳嗽不是很剧烈，可以是桑菊饮，或者说是银翘散。还有吧？如果是他那个痰是浓稠的，或者说是小孩子痰声比较重，但是咳不出来，可以用韦劲汤。还有一种呢，就是黄痰，咳出来黄痰，然后呢咳到胸痛，小陷胸，可以加上小陷胸汤啊。那么中成药怎么选呢？麻杏石甘汤的中成药是什么？有麻杏石甘，麻杏石甘合剂啊，然后或者是什么小儿麻甘颗粒之类的啊，都类似于这一种的。那么还有呢，就是三菊感冒颗粒，对银翘解毒片啊。但是其实如果只是咳嗽为主的话呢，我们会更多选择桑菊饮，而不是银翘散啊，因为桑菊饮的特点就是淡咳，只有咳嗽啊。那么还有呢，就是我们刚才聊到什么韦劲汤，对，咳痰多的话呢，就用那个鲜竹沥那种鲜竹沥口服液去帮它清化热痰。对，那这个就是黄痰。黄痰的话呢，中成药这一块呢，其实除了麻甘合剂之外，桑菊之外呢，还有就是什么蛇胆川贝枇杷叶嘛，蛇胆川贝都是清热的嘛，加上枇杷润肺嘛，清热润肺化痰嘛，对，这个也是可以考虑去使用的。然后呢，如果只是干咳，咳的痰可能偏黄，但是又不多，那其实呢也可以考虑用我们那个小清茶，简单的润一润肺就行了，润一润干燥的咳嗽就行了。那如果是白痰的话，可以是小青龙颗粒，就是我们说的小青龙汤，就是咳粒息不得卧，是晚上咳嗽会比较重一点。是，但是一定要注意啊，在用小青龙汤的时候，如果是出现在甲流之后，你要知道甲流已经是一个很厉害的病毒了，所以呢，一般都会用一些发散比较厉害的一些药物去处理，比如说
麻黄类的葛根汤啊，或者是经常用好几次退烧药布洛芬之类的，这样一套下来以后，人已经挺虚了。你这个时候再用小青龙的话，就会很容易虚上加虚，会冒虚汗，这个人就会变得比较虚。所以呢，一般感冒以后的这种咳嗽，如果我们临床开处方的话呢，我们可能就会开灵肝五味姜心汤，这个相对比较温和一点的这个处方去治疗，就比较稳妥一点，少用麻黄类的发散的药。那么如果是中成药的话呢，病后身体虚出汗的话，就用生灵白术散。我说的刚才的就是灵肝五味姜心汤的中成药，好像刘杜周大师开发了一个中成药，叫什么桂龙咳喘宁。对，就是这个，就桂龙咳喘宁呢，反正就是以痰饮咳嗽为主的，它差不多相当于是一个灵肝五味姜心汤的一个中成药的一个转换版。这个是一个。另外呢，还有什么？我们刚才说的就是生灵白术散。对，很多人在感冒用完药之后呢，就身体会觉得比较虚嘛，然后咳嗽又咳得比较气短那种感觉。对，就是因为它肺脾气虚了。就是适合用生灵白术散这类来健脾胃补肺气这样子。对，还有一种呢，就是比较常见在老年人或者是这个小孩的，因为他本身底子比较虚，肾气是不充的、不足的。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在处方上可能就会用到疏五子降气汤，在这个降气化痰的同时呢，给它温补一下这个下元，让它能够更加的稳固一些。对，这个也是我们比较常用的一个处方。那么还有呢，就是可能不见得说这一次甲流会很常见，但是呢，确实在其他的咳嗽里面也比较常见的就是，他感冒不是很厉害，那咳嗽也不是很厉害，痰也是白的，也是清晰的。这个我们在《伤寒论》里面有处方就桂枝加厚朴杏子汤，这个也是比较常用的一个处方了。还有其他的吗？二陈汤。二陈汤啊，二陈汤主要是以化痰为主，它的逻辑跟生灵白术散的逻辑是类似的。还有吧？如果是喘的比较厉害，射干麻黄汤那是哮喘的病人会常用一点，喘的比较厉害，确实也可以啊。射干麻黄汤，射干麻黄汤有中成药吗？没有，好像有，但是我又忘记了。不过到这个地步，我就不建议单纯用中成药了，直接找中医开药方吧。喘的比较厉害的话，实喘就是射干麻黄汤，虚喘就是疏子降气汤。对。还有吗？肺肾虚那个肺肾虚的百合固金汤，那已经咳到大后期了。对，甚至有一些咳得像肺结核一样了，那已经咳得已经完全整个人都虚掉了这个又出现盗汗等等这些问题那就要到百合固金汤要去固敛收敛这个肺气的时候了。还有吗？没有小青龙这么严重的，可以是厚朴麻黄汤。厚朴麻黄汤偏热有加石膏的这些的话，对。科麦服厚朴麻黄汤，厚朴麻黄汤跟射干麻黄汤的逻辑是类似的，但是相对来说呢，厚朴麻黄汤偏热一点射干麻黄汤呢稍微偏凉一点射干麻黄汤更倾向于小青龙汤，就是小青龙、射干麻黄汤、厚朴麻黄汤，它一步一步都是热气越来越重的。但是从我们目前这总结来看，这一次的甲流后的这个咳嗽，其实像麻杏石甘汤、维劲汤、小陷胸汤这一类的以热痰黄痰为主的更加的常见一些所以呢，小儿麻甘合剂或者是什么麻杏石甘什么麻杏石甘糖浆，麻杏石甘糖浆是吧这个又便宜又好用的这个很多人说为什么同样有麻黄，为什么不是很推荐小青龙，反而推荐麻杏石甘呢？因为麻杏石甘里面是有石膏，它可以制约麻黄的一个发散的一个作用。小青龙的话呢，就其实是没有太多制约，除了五味子这一味药之外，其他都没有制约它发汗的这个东西，所以小青龙的发散是比较厉害的所以呢还是要谨慎使用。当然还是要辩证如果他体质壮实，又这个确实是寒咳这个心下有痰饮的那种，心下有水气的这种，那确实该用还是得用那么其他的就没了。最后呢，就是有一个，就他感冒已经完全没有症状了，但是呢，他还是时不时有咳嗽，同时的话呢，又大便不通，这种也是比较常见的，尤其在小朋友积食的小朋友里面比较常见的。麻子仁丸中成药。就麻子仁丸就有中成药。麻子仁丸或者是麻仁软胶囊嘛。肺跟大肠相表里嘛。因为大肠不通的话，肺气也不通。所以出现这咳嗽。
是的啊，这个就是确实就是肺和大肠相表里的一个逻辑啊。那么大概呢，我们就把咳嗽的一些用药常规的梳理了一遍，那么希望对到这个各位观众朋友们有帮助啊。这个当然是如果你自己把握不准的话呢，最好还是找靠谱的医生啊，中医来去帮你去解决啊。那么希望大家都能够平平安安、健健康康。好，拜拜。